国民党的党主席吴敦义今仔日到苗栗参加前馆长傅学鹏伊的妈妈的告别式。针对国民党初选了后应该安怎来团结，吴敦义特别甲郭台铭话话，希望郭台铭唔通来脱党。当然不希望他脱党，因为他也是我们国民党大家都非常尊重的同志，对国家也有很多贡献。我不希望他把这个非常好的对国民党的感情、对国家的感情，不要有任何的闪失或者变动，这是我们的期待。昨日国民党的中常会来通过党章修正案，甲总统兼任党主席的条款来删除，横看就是吴敦义咧保家己党主席的大位。吴敦义是讲，总统甲党主席脱离，本来就是国民党原来的方式。若明年这个国民党来迎接这个总统甲立委的选举，吴敦义甲韩国瑜的分工将会是韩国瑜带一参选，吴敦义伫党中央来坐镇。